直接加到饵料里面，它的效果非常牛，真不是开玩笑。烩面大师不愿意说的，这一次呢就完全的大公开、大揭秘，钓友们呢就可以按我跟你说的这个配方来制作，你不会走弯路，你直接做出来，效果就好得很，你放心的用，而且是一年四季通用，这个就非常牛了。不仅是通用，而且任何的鱼饵、任何的窝料都可以添加，包括手撕都可以添加，这个效果都好得很。尤其是冬天泡酒米，那个效果很好。我推荐钓友们花点时间做这个来用，牛得很好，一定要动手自己做，只要有时间就干。首先是这个山楂哈，这个山楂的用量就非常大，我们用100克。然后呢，我们就要用到红枣，这种红枣颗粒比较大，只要你家里面有的红枣都可以。这个红枣呢，它质量比较好，这个是顶级的红枣，很甜，非常甜，而且个体非常大。但是我们如果说家里面有普通的红枣也可以的，这个它主要就是枣香味。山楂和红枣的剂量呢，原则上呢，我们都是一样100克。当然你多放一点，它绝对是不会影响我们整个丸子的效果。这个八角的用量一定要控制好，我们一般用30克。这个八角主要就是什么呢？我们要闻一闻它的香气，如果是那种质量好的，我们就30克。如果你感觉它透气透的太多，那个香味跑了很多，你可以稍微的多一点点，就是32克、33克这些都可以。这个用量一定要控制好。然后呢，就是小茴香，用量呢就是10克就可以了。市场上买的那个有一定的差异，有一些呢它这个透气透的太多了，它那个香气就跑了很多。里面的香气的东西它是挥发性的，如果长期的不密封，它会挥发很多，就会对效果有影响，到时候的幼鱼效果呢就会差一点。这个小茴香就用10克，千万不能多了。如果它的香味小一点的话，我们可以稍稍放大一点点，放大1-2克就可以了，不能过量。然后接下来就是这个陈皮，这个呢就要好一点，我们用的量比较大，用50克，50克的陈皮。这种陈皮呢是质量比较好的那种，它是切成一条一条的，很香，这种陈皮就很香。这种呢就是普通的陈皮，不是那种青皮的，严格来讲它都不叫陈皮，只不过呢一样的果香味是很浓的，就是那个橘子的香味非常的浓郁。我们住在这个幼鱼丸子的里面，它会透出那种果香味，它的特点会非常的明显，幼鱼的效果就会更加的好。然后呢，我们就要用到的是排草。排草呢它本来是很干的，它这个是晒干的，我们用10克，10克其实都是很多的，10克的干排草它其实是非常多，但是呢它用进去之后呢，它这里面的那个芳香物质也是对幼鱼有很大的帮助，很多的这个鱼饵诱食剂里面都有这种，只要是我们泡酒啊这些一般都用了排草，所以我们不用怀疑这个配方，这个是老师傅我们那个烩面大师的配方，按照他的配方来的。这个呢就是香茅草，这个很香，它这个柠檬香味很浓，这个我们也是用10克就足够了。然后这个药丸子的很大一个特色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我敢说很多钓友都没见过这种东西，你们其他地方都没见过这种东西，我们这边独有的应该是这个叫黄八叶，我们这边用它来包的那个黄八就是用这个很香的，这个椰子很香，不知道钓友们认不认识这个东西。它这种独特的香味放进去非常的诱鱼，效果非常好。如果你们没有试过的钓友，你肯定不知道它效果有多好。这个单独使用都可以，都是效果都能够很明显。黄八叶呢，我们用30克，就是这种实的，我们这没有把它晒干，我们新鲜的到处都是，我们这边多得很。这种我们就叫黄八叶，它的学名叫什么我也不知道，反正这边就在用，我们大师就在用这个。那烩面大师用的这些东西，它是根据我们这个地方的来的。这个呢就是我们这边叫大鱼香菜、鱼香菜，实际上我们如果有那种小叶子的那种磨香菜也可以。这种呢其实又叫藿香，这个新鲜的非常香，很香。我们的用量呢，这个就不要用的太多了，这个就用20克就可以了。然后整个所有的东西把它称好以后，就按我这个配方称好以后呢，然后我们加蜂蜜，蜂蜜加多少呢？我们蜂蜜加的量其实没有很大的限制。我这边做的这种丸子，像我现在这些用量里面加的蜂蜜，大概就加了50克的蜂蜜，就是1两蜂蜜加进去以后呢，那个干
30度就比较好，就刚刚好。它要根据你的情况，如果你打得细一点，可能你可以多加一点；如果你打得粗一点，你加多了它就很难成型。所以我们要注意，我们打这个粉的时候，我们把这个蜂蜜一起放进去打，用破壁机来打。打了以后它不是粉，因为加了蜂蜜进去，它打出来就是那种很细腻的那种很稠的，很稠。你一般的机器打不出来，一般的机器带不动，所以我们一定要用很好的那种破壁机才打得出来。所以这个还是有一定的门槛。如果你不行的话，你就用其他的方法，反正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你把它打得很细很细，然后搓成丸子。搓成丸子以后呢，然后用保鲜膜把它包起来，要放很长的时间。放的时间越长呢，它里面的所有的芳香物质综合得更好，幼鱼的效果就更好。烩面大师家里面的那个药丸子，它最长的有放了2-3年的那种药丸子，它那个拿来泡酒，它就泡的普通酒，然后就加一点丁香就可以了。100毫升的酒，它用的这个丸子做的就是鹌鹑蛋那么大一个一个的，用6个100毫升的白酒或者曲酒都可以，加6个丸子，再加5克丁香，加公丁香就是这种直接加进去泡起来就可以了。然后泡好以后呢，我们泡的时间就越长越好。你看这个丸子都还没散开，这泡进去这个丸子它还没散开，它有一些散开了，有一些很多的沉淀，我们在用的时候就把它摇一下，把它摇匀就可以用了。无论是用它来泡米，还是做谷麦，还是用它来做这个窝料，效果都非常好。